风中缀满柔软的柳叶，手边是你寄的明信片，你城市的风屋，唇线的弧度，渐渐都看得清楚。荧幕放映温暖的画。 就像旋转的胶片，沿时光的刻度，一帧帧记录，成为最珍贵留念。只想细心守护你的付出，关于我们点滴都是全部。这。 也不忘掉那份最初，学着。 无谓的誓言，只与你我相守的契约，任试卷的温度缱绻。 谢谢你们，嗯，时间真的过得很快哈，转眼呢，已经到了第二年，X 玖演唱会的第二年，然后也特别感谢你们远道而来。这首歌《满足》，其实一开始我在想，满足到底是什么呢？然后当我看到你们为我熬夜爆肝，然后辛辛苦苦为我们应援，然后远道而来，我觉得。 这就是一种满足，但是其实我一直想找一个更准确的一个说法来描述满足。然后当我在网上看到一句话，我觉得他说的很好：成长的力量。从最开始的那个什么都不是的一个素人，然后到现在可以站到你们分享你们的爱，得到你们的付出，这对于我来说是我的成长。你们陪伴我，我们一同成长。 我想这就是成长的力量。我觉得成长的力量就是我的满足。接下来这首歌是我们 X 玖少年团每个人想给你们说的话，都在这首歌里面。 不知道我的兄弟们准备好没有？准备。准备。我们准备好了吗？ 好有钱哦有钱、哎！有钱本人，有钱本人，有钱本钱。<laughs> uh, 其实今天是肖我我们跟肖战在一起第四个生日了。对对对。对对对，其实从刚来到北京一起成长，今天我们还看了很多我们以前的视频，就一起成长的感觉特别爽。然后就反正就是大家好才真的好，肖战生日快乐，非常开心。对我觉得肖战可以许个愿，然后跟大家说说说点哎。 彩排了这么多次，这一这一趴真的没有。<laughs> 早就说好了，我们就故意安排上，安排上。排好，那我先许愿。<laughs> 好了吗？我觉得。 我觉得蛋糕还是要切一刀才切一下，对对对对，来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快哇，好多钱啊！不知道不知道切哪一刀？耶！哦，越来越顺利！耶耶！哇，没想到可以吃一口，好吃哦，已经开始分享了是吗？好了好了好了。 反正就一起长大的感觉特别好，然后又是一年，呃，特别也特别感谢多多支持肖战啊、呃，是今晚会发的单曲吗？是的，耶！<Yeah, S 1> 对,对对。谢谢，刚刚那首《满足》特别好听，满足好听。多多支持。OK，那呃，我们先把蛋糕收起来，好不好？好<吗>工作人员可以帮我们吗？收一下吗？对，谢谢。我觉得肖战要交给你这一盘，你要说多一点，<laughs> 因为。 这一趴真的彩排没有蕊过，我现在有点懵。然后今天蕾蕾她跟我说了一个，啊是这样。不要哭不要哭。好了我我只是觉得，啊、嗯，嗯我觉得我是一个幸运儿。然后，嗯，从一个普通人，然后到现在，然后可以跟大家走那么久，然后我觉得以后大家会更。 每个人都会更好，然后接下来这首歌送给你们，我想,你我想给你，我想给你。